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我毋知你有感受讲，咱每礼拜会当来到主的面头前来敬拜伊、学罗伊，是何等恩典的一件代志。尤其是咱会当来服侍伊，来用诗歌来服侍伊，嘛用咱受教的耳孔来听上帝的话，嘛是服侍伊。所以咱爱感恩珍惜咱每礼拜咧第一堂的礼拜，大家有感受吗？有。我今日要甲大家来分享即个列岛的地选即一届无想到讲我接受咱教会的任务，负责列岛的地选目睭年嘛，毋知正确无正确，上好有8年啦。接受这个任务的时阵每年去2遍安尼咱教会对列岛的事感关怀，毋是干这8年，已经几10年对周连华牧师开始，伊对这个列岛的家教遐烦人有负担开始就渐渐后来有迄列岛的振兴会以后，较担。即马上帝甲即个列岛地选的事工，目前佫交喺我的手中我毋知未来佫有这恩典无啦。上无今日因为我负责遮尔济届来第一堂嘛，遮尔济年无一个完整甲大家分享。我今日希望讲用即段时间甲大家来分享。哇，即届列岛地选是超过我头脑所想的啦咱先看一下影片，我才来分享
但是即摆你拄仔通过你目睭看即个影片，你敢有感觉讲你嘛敢有参加即个绿岛底选，你嘛其中一员，有啊无？啊，无诶时阵，代表咱每礼拜周报你为绿岛祈祷，敢若你无为祈祷共款哦。如果你啊，逐礼拜咧为咱周报拢有记载到咱咧为绿岛祈祷，我相信你拄仔通过即个影片，一定会感受到讲，我嘛。甲即个绿岛底选即个队伍，咱嘛是其中的一员，吼。啊，预告啦，吼，咱嘛有为日本的宣教师凯利祈祷，敢毋是？伊阁要转来述职，来述职啊，吼。所以我嘛邀请伊吼，咧11月第5礼拜，阁转来甲咱分享。伊问我讲牧师，啊，我转来分享是要讲日语啊，讲国语，伊不要讲台语。啊，恁帮助牧师甲伊讲，伊是要讲日语啊，讲无去也讲日语，咱有一个翻译的啦吼。好，啊，咱今日吼，我拄仔讲咱是绿岛底选分享吼。啊，这是今年2025年，我拄仔讲我已经参与已经8年吼9年吼。啊，今年我讲吼感受特别的深嘛，吼，因为过往啊，我领受即个即个任务的时阵，过去的即个绿岛的底选，咱华人堂吼，大部分拢是儿童的即个夏令营即种的学赛。后来有一年每个月吼，啊一两个人吼，啊传道人去遐徛讲台，因为迄个教会啊主力还无建立起来，甲当嘛小可好一点代志，还无完全吼。已经遮尔久啊！吼，因为绿岛的人吼啊，居民无济以外吼，囡仔读册上高中毕业就爱来台湾读高中以上吼，啊，搁一寡因为即个气候的关系吼，啊，你个所在徛起无简单吼，所以教会你个所在要发展啊，嘛是有伊个限制吼。但是无论如何吼，我迄阵啊领受教会互我即个负担的时阵，即个任务的时阵。我是讲啊，未来绿岛的底选是要安怎做？因为不止咱华人堂，真侪教会吼，拢会去绿岛底选。你敢知影绿岛浸信会今年有几队的即个底选去到绿岛服侍？你敢知？摇一个，几队？凊彩摇啦，凊彩摇。啥人讲10队？真正拄啊阮去是第10队。因为大家拢7、8个去啦，上头是4个落人去啊。啊，咱今年安排咧9个去，所以是第10队上尾队吼。每年遮尔济服侍啦，遐个传道人会忝无？一下迎接来，啊送因走，后一队搁来安尼啦。2个月暑假嘛才8礼拜，吼，啊伊4个甲9个服侍10队。遐个囡仔咧，一直来。我是讲，大家拢做儿童的服侍，啊，咱敢要去做儿童的服侍？所以我8、9年前想讲要做啥物？我想到讲，咱华人堂有真侪有温顺的兄弟姊妹啊。上帝讲，人也有愿做的心吼，上帝就会欢喜吼，是照咱所有的，毋是照咱所无的。咱无可能互别人咱无的物件。我就想到讲，咱华人堂真侪兄弟姊妹无共款的温顺，也是要做啥物？吼啊！我想到讲，迄个所在，因为咱英文堂常常去外国做医疗啊，咱是讲，敢有可能讲用医疗的服侍吼？啊，我就问一个齿科的医生啊，吼。我讲，你敢有负担吼？来参加即个岛的底选，未来咱用医疗的方式，你来做一个牙科义诊，你感觉安怎？伊马上甲我讲，无思考讲，无甲牧师讲，啊，我等去考虑无呢。伊马上足欢喜甲我讲，好哦，诚赞哦。为虾米你敢知影？因为伊过去有去过南市，啊，过来呢，我邀请伊进前啊，伊差不多逐个月拢去新竹一个山顶的小学迄个所在做义诊，因为伊新店开一间。啊，即个家己开一间迄个哪讲？诊所啦吼。伊甲我答应啦，我讲哇，安尼赞啊呢，无咱就以后绿岛就开始用这医疗吼，一年去2遍。啊，伊本来甲我讲吼，伊本来是马来西亚的即个华侨吼，伊讲吼，因老母吼啊住在安养院吼，差不多拢一年吼会安排吼半年等去看妈妈一届。伊竟然讲，伊要甲即个看妈妈的时间排出来，因为伊个吼排假吼，袂使讲临时伊个
进前拢爱摆好。伊愿意甲一年2届会记咧看，转去马来西亚看妈妈的即个假期，来奉献予上帝，去绿岛来做起考的仪证。伊连刷健保卡拢免，伊讲人来我来看，哦，安尼一开始一年去2遍。我就问伊讲，你不爱转去看妈妈？伊讲，我搁另外再过来排时间，哦，再转去马来西亚看妈妈。安尼，每一届吼，阮不管坐飞机坐船吼，去绿岛，一开始1-2年我无甲伊讲几年以后我讲，即个兄弟吼，敢若死人康纳来，甲咱即个郑木弟兄共款，满面拢雨手啊，今日剃喙手。我甲伊讲吼，你足成功吼，咧淡水迄码头有一仙人哦，跪迄个所在吼，迄身是为了乌，应该是白甲钓一台为了乌。我讲咱绿岛的码头吼，嘛应渐渐有一个骹头屋啊吼，渐渐甲胸坎嘛。我讲伊每一届去，我讲哦，即绿岛的嘛有一仙雕像要形成啊吼，即个温弟兄吼。伊开始安尼做，祈祷我人安尼甲伊鼓咧，伊听咯，真欢喜咧哦。当然伊感觉该可能无法度批评啦吼，但是我讲绿岛可能哇，以后人会纪念你哦，咧即个码头也是即个飞机顶外口有一尊雕像是你的形哦吼，开玩笑啦吼，因为咱袂使占上帝荣光啦吼，但是伊嘛听了真欢喜啦吼。哦，阮迄阵安尼即个。牙科义诊人免坐啦吼，只要讲因翁仔某、因太太做伊的护理，佫有一个迄个外口做卫教的即个护理的专门人员，佫加上阮一寡探访的人，安尼袂超过10个人，差不多普通是7、8个安尼吼，一年去2遍吼，一年去2遍吼，阮就以即个喙齿的仪证为主，但是有当时我会鼓励一寡大会兄弟姊妹，一寡其他的有感动的讲，咱嘛会当配合即个仪证吼为主，咱嘛会当有做一寡儿童的营会，嘛会当去厝诶叫人探访，咱拄有看影片迄种型安尼去看着吼，是讲哇，佫有一寡医疗的迄阵佫有一个即个肾脏科的医生。英文堂的，伊讲嘛去了解会当做啥物无？当然后来伊无去啦吼，但是有去做了解，嘛当你有即个专业，你去探访的时阵关心啦吼，会当不是讲咱望讲将来甲福音互伊，咱会当甲即医疗的福利吼，互伊一寡知识帮助伊吼。佫后来有一个哇，政治大学的法律系的教授，伊有迄专业讲，伊嘛想要去讲，无咱迄年去的时阵，就开讲法律咨询啦。正经有人来呢，有人歹势来讲问这代，伊厝边头尾的人一定会了讲，这人去问法律问题是恁兜安怎咯？所以秘密秘密暗时去，敢若尼哥底母共款，才来找这个教授讲我有啥物代志，甲你请教一个法律问题啦。当然迄一概念伊无逐年去啦。过去这几年就是以喙齿仪证为主我拄仔讲有当时儿童营会啦，去探访啦，医疗啦、法律啦等等将来以后有啥物无？可能兄弟姊妹，如果你有感动，咱会当搁做一寡其他的吼。但是呢，因为即个医生讲今年伊3个迄阵第3个3、4个迄阵伊人就无拄好，今年的4个要去无成啦，去无成。后来咱教会真奇妙，拄仔你5个的时阵，伊讲咱教会真侪福音队伊用即种方法，你大堂看即个周报讲，啥物人对你所感动的任何一个福音队有感动，咱会当去报名绿岛这边嘛有足侪兄弟姊妹来报名，我就爱一去甲因安尼来安尼明白，佫讲了解讲伊为虾米报名绿岛底选即个队伍后来讲有一个姐妹伊是伫拜六，较早是伫亚萨斯班的啦后来伊有感动去到即个拜六服侍伊最近有建立一个诗班但是即个诗班无纳入咱教会的诗班内底，因为拜六本地就有一个诗班叫做纯心诗班，但是呢，伊呢有感动，佮另外成立一个诗班
因为伊嘛无法度传咱台语，等讲逐个诗班逐礼拜你献诗啊，所以因讲安尼无因两个诗班会当轮流但是伊讲伊甲我讲，伊讲伊要甲我要参加即个报名即个热岛地选，伊毋是代表诗班，伊代表个人想要来参加。但是我问到讲，你的负担是啥物？伊讲到讲在开讲的当中，伊有讲到讲，伊成立即个叫做黎明星光黎明星光即个诗班，目的毋是干那要为了拜六的献诗尔。伊甲我讲因有一个成立即个诗班的宗旨。咱拄后壁上尾迄个影片，你讲的有一个布条因安尼啦，因讲要用音乐诗歌来传扬上帝的疼。伊安尼甲我咧约谈的时阵讲到这，我听讲恁即个诗班是要为了去传福音呢，毋是干那要关咧教会内底唱歌安尼好听，逐个欢喜找恁去。伊讲因愿意出去。伊之前嘛有参加即个社宅的服侍，但是伊感觉讲，社宅即个服侍，敢若伊的即领袖小可无讲完全一样。伊讲要更加扩大伊的服侍。安尼我就甲伊讲，无安尼好无？你转去问恁诗班的班员讲如果咱今年热岛咱这诗班规棚拢来热岛，安尼好无？你问看，大家愿意无？伊讲伊嘛无法度代表每个班员伊讲伊转去问看卖者，我就听候伊的即个回应。但是我讲甲别人去迄个去约谈有人报名讲你想要从啥物？有你台湾大学你上班的即个员工，咱的姊妹，还是讲你英文班你教册的老师，真侪人咧甲报名，我就讲毋知。最后要接受偌济人来参与啦，这些人拢无熟悉，要安怎斗会起后来呢，即个诗班的即个姊妹甲我讲伊讲伊转去问因诗班的班员讲，逐个拢讲要来去要参加，要参加的时阵，我问你几个人？伊讲10几个，我10几个，阮原底有一寡咱即个医疗团队的人已经有4个安尼人会过做要安怎？我就甲教会参详讲，今年上半年无去，下半年如果甲迄经费加入来，安尼即届人较济，因为是诗班即个做法甲旧年已经无共款是会当甲教会参详了后，因为一寡过程后来感谢主啦，教会讲会使啦所以因就开始要来安排讲即届要安怎去因为安尼变两个团队有探访的团队，原来医疗的佫因已经10几个人最后总共是15个人因就开始去备办包括咧咱教会外口，因就讲要安怎去练习啥物但是即个过程阮3个月前就开始要筹备即个会议做真侪会议真侪会议我今日用的即个诗篇89篇的第1节我要永远唱歌称赞上主的慈爱要世世代代宣扬你的信息。就检查我拄仔讲的，因即群人因成立诗班，就是要用伊的歌声，要来传扬上帝的慈爱，要宣扬伊的信息。因就开始讲备办，讲今年要来热岛要来参与来服侍因就开始练习计划即个指挥甲我同姓姓李俊宇老师非常的非常的热心因为伊拄小学音乐老师退休无偌久，甲因翁婿有当时休困，除了你教会服侍会当安尼去世界行，伊时间你讲伊真济伊就安尼专心投入咧但是所有的过程一波几节，3节、4节、5节，几啊节俗语一句话讲计划安怎？赶袂上变化，计划赶不上变化。因为这音乐老师伊讲伊伫台北市的一个小学内底教这个囡仔，伊教囡仔唱歌毋是合唱呢，甲咱即马诗班关系4步咧唱
伊就讲啊，要来创一个即个囡仔儿童的音乐营。伊讲啊，问我讲绿岛教会情形啊，伊感觉讲啊，安尼吼，每年遮尔济囡仔啊，拢教会囡仔啊，拢参加一队的即个地选。伊讲咱即届无共款好无？伊设定讲啊，要以学校为主，要佫希望安尼，互使当有佫一寡新的囡仔会当来到教会，伊就接受即个国中一间国中嘛，啊2间国小，哦，伊就间翁婿安尼吼，甲学校联络，哦，联络毋是一届联络几啊届，有咱联络无着人啦，你无联络着校长，联络着一寡小职员，有咱是也无法度去联络，安甲即个关系建立起来。伊就安尼开始计划哦，就讲啊，爱出公文，啊是要迄边教会出来，咱即边教会出来，人安怎会当来知影讲，咱想要备办这，要帮助因的囡仔有音乐的训练，毋是干那唱歌欢喜安尼就好啊。一般的迄个地选唱歌拢是大家欢喜尔啦，啊就讲拍鼓从啥安尼欢喜。但是即个老师讲，伊要训练囡仔，恁有听过一个嘛是敢若毋知是嘛是牧师的款，敢若黄彼得牧师，伊教迄种布农族唱布农八部，一开始嘛无啥人知，后来即马世界有名，你敢知影？有一个影片，伊徛伫玉山的头壳顶，迄个所在咧唱布农八部合音啦。大家知影我讲的迄个牧师无？我就甲即个姊妹讲，哇，咱。是毋是讲啊？你有这负担，将来你绿岛嘛有出一寡音乐的人才出来哦。伊安尼真正有这个计划，爱讲拜六暗嘛要办一个音乐的报道会，叫牧师来分享，爱唱歌，足理想的啦。我甲当地的教会牧师讲，因听到一粒头2粒大，讲哇，这个吼安尼可能伫绿岛敢若较无人会来哦。啊，恁这敢若是较高格调，敢若市高和管的，岛的人敢若无爱这呢，无兴趣这，你甲邀请，敢若无人有兴趣。伊甲牧师讲，如果咱就要转型一下吼，来海边啊、码头边吼，萤火音乐晚会，可能会真侪人来哦。我就甲即个咱的姊妹讲。伊讲伊的专业嘛毋是这啊，伊也变无落来，敲敲打打即种的伊嘛袂晓伊是甲即种安尼甲咱建中老师即款专业背景的伊讲即型的，但是伊嘛负担嘛是要训练囡仔，毋是欢喜快乐，伊要训练有真正有建立音乐的即个能力。两边就瞧袂好啊，因为当地师母嘛讲哇，听了。敢若又大又难的事安尼实在这代志是要创会成，音乐家是要创会成，报道会人要哪会来所以呢，这个计划 A 方案要配合当地教会的 B 方案可能嘛无法度照伊的期待啦但是意外就发生啦意外发生讲哇，今年因绿岛300年来第2届。绿岛妈祖老境竟然是阮旧年已经定好，今年要去的9月26号到28号，同工来，同工结束，所以阮讲坐船来的阵，拢是一寡即款人呢。要表演还是要参加的啦，还是要亚妈祖咧海祭、陆祭的即种，哇，每班船拢满。即个牧师甲我讲，有即件代志呢。有受邀，教会有受邀请讲，拜五暗是毋是来？因有一个市集伫即个免税商店的头前来唱歌安排好无？我讲这嘛一个机会真好安尼4方案开始就甲伊安排要安怎创。后来佫第4个讲因迄个公关公司换人因可能毋知啥物问题挡拄啦。第1间公关公司要邀请教会参与，所以无后来第2间公关公司毋知啥人毋知，但是讲无要邀请教会就失去但是伊甲我讲因3工咧海上船咧驶啦，咧路上要佫要咧迄个免税商店头前，伫咧码头边附近一片空地，因要办活动，有单位啥物，但是无受到邀请，我讲安尼害咱即马咧教会音乐营有学生。3间校
嘛无讲几个学生安尼，即摆咧等消息啦。因讲即摆暑假无法度，学生总爱开学以后才会当甲囡仔讲嘛。等啊9月，即摆人敢若无几个报名，讲咧幼儿园伊设定30个囡仔呢，是要啦倒有囡仔来，无要设定原来教会遮个囡仔哦。绿岛教会虽然绿岛虽然有3间学校，但是呢，无几个学生啦。安尼等消息足被动的，毋知影办会成吧？音乐会迄暗嘛，因咧伫迄个外口有遮尔老咧，啥人要来？绿岛教会牧师讲，安尼办这可能，伊嘛已经服侍过9间教会的第一选啊。到个阮去的时阵，伊讲即队毋知是要安怎来完成即个任务吼。伊嘛为难，我嘛为难。后来实在是讲吼。以赛亚书讲吼，上帝意念，上帝念头，顶解讲耶稣书甲咱讲的迄篇啊，第2礼拜讲，上帝念头还给咱人的念头啦。第2间公关公司已经安排了，因后来讲，不只要邀请吼，咱教会拜5暗啊去唱歌，佮提供一个单位，因咧别人单位一单600块咧，讲我卖物件卖食，叫教会出人讲去卖食。我甲市牧师绿岛的教会牧师讲，要创啥？阮福音队实在无法度迄个工课去创啥的啦。讲，我是要去服侍唱诗歌，甲因参详看卖讲，即个单位互阮，但是阮无要卖食，咱来创别项。有一个姊妹伊就开始头壳去想，即单位要创啥？伊讲遐个人拢掠鱼的遮济，拢有船啊，咱有种咧传爱嘛，伊要传爱嘛。我讲，伊就甲迄个船用做船啊。船爱吼，来捞祝福你，船是要去掠鱼啊嘛，捞祝福，阮来咧单位叫做传爱捞祝福安尼吼，毋知人要来甲咱捞，因咧基督教的无离过啊，拢穿一寡强庙的，这3个人拢来抽祝福呢。你有看到我拄仔咧一张相片是台东的妈祖经的常务董事呢？听我讲呢，毋是干那呢，真侪遐日本甲遮人接触，上帝为即届第选的人所备办的超过阮所想的，所以呢，不止拜5暗嘛，阮有唱歌，诗班的人唱歌，徛伫啥物所在？你有看到无？后壁啥物人？一身妈祖，你有看的无？大家拢伫顶头人狮啦，从啥物表演啦，我咧用我咧敢若咧杂耍的，拢足老咧。诗班唱起的时阵就安静啊。主持人讲咱要唱的这是要带来心灵的平安的啦。主持人2个人一搭一早安尼咧介绍啦，真正是我拄讲，从 A 方案、B 方案、C 方案、D 方案，最后是 E 方案。当然我讲有探访，我嘛迄天拜5暗嘛，去一个单亲家庭的囡仔7岁生日替伊庆生，互伊意外惊喜。阮迄个理事拜5拜6去探访几个家庭安尼，所以完成安尼的一个服侍。礼拜遮个囡仔礼拜6的训练以后，竟然礼拜会当献诗，有成果发表会，真侪妈妈去参加，拄啊下即个影片，大家安尼影过我有伫个 YouTube 内当看每个坎站拢有真完整，大家当去了解，包括阮坐飞机坐船拢有记录所以我拄啊讲一波3节安尼当中因为即个妈祖的绕境，甲阮的共时间，我想到讲，这若毋是上帝安排，咱人敢有法度安排？咱家己教会讲要甲因要参与，人敢会甲咱讲欢迎？咱要排这个时间，咱会知影，旧年咱会知影讲因是定这个时间，我嘛毋知影。但是上帝就是安尼，遮尔奇妙。虽然讲过去迄个医生破病无法度去，今年嘛毋知影讲未来即个底选要安怎进行，但是上帝就是安尼安排。所以最后我拄仔讲成就的超过人所想的传爱老祝福，迄天安尼诚侪人音乐诗歌献4条诗歌，半点钟关顾家庭替伊安尼庆生。当地的师母讲，师父你当伊台北买3个蛋糕去绿岛无？大家兄弟姊妹，阮同工拢头壳摸烧呢。伊个
佮指定讲复兴南路一个蛋糕店要买提拉米苏，讲这是要安怎送啊？要安怎上回去坐船啊？讲几波，后来，有买一个去，当然毋是伊台北买啦。第二天拜六啊，儿童音乐营，哇！囡仔虽然无设定想的30个人，但是嘛有安尼要差不多几十个但是无讲介专心，但是老师也足用心的，最后竟然唱出来歌，丢人也好听无？有唱国语的诗歌，有唱台语的，佮有唱英语的，谣传歌安尼过来，阮嘛有去探访，我拄仔讲，你有看，今日拄仔有4个家庭啦不止啦但是。这4个家庭较配合啦，所以这影片会当安尼放在顶悬过来拜六啊，佮继续去传咱的老祝福安尼礼拜献习成果发表会所以呢，我拄有讲啊，咧这个哥林多后书第8章的12节讲的，讲人若是有这个愿意做的心嘛，就会互上帝来喜悦咱，是照伊这个人所有的，毋是照伊所无的。所以我拄仔讲诶，过去迄个医生伊有啥物？伊有医疗诶专业，敢毋是？即届即个诗班诶指挥，伊有啥物分数？伊有音乐诶分数，对毋对？所以上帝咧用即款诶人，兄弟姊妹，你有啥物款诶分数？只要你有愿意，上帝就会用你。问题是你有愿意无？我拄仔讲诶，有迄个法律专业诶教授，上帝就用伊，对无？如果你会当帮人检查门，你嘛会当去义检啊，对无？如果你会当剪纸，你嘛会当去一个剪纸迄种服饰，等等任何诶你通想出来，莫去想别人，想你家己，你有啥物？今年阮去诶头一队进前诶头一队，因去绿岛做啥物？邮差。你讲邮差敢毋是传福音？邮差嘛是传福音吗？帮教会邮差啦。佮前2年，香港一间教会去帮教会，甲迄个啥物便所，一寡物件安尼甲伊创起来，把门安尼修理好，这拢是服侍，所以咱明年咱嘛会当去绿岛，无一定唱歌，咱嘛会当去做别项啊，所以呢，我想到讲，上帝互咱的大使命即个马太福音第28章的上尾啊遐遮我著毋爱念啊，字也真细字但是我想到上帝互咱的大即个使命当中伫即届的即个咱的即个绿岛的底选当中，我著想到讲，遮的兄弟姊妹迄段马太福音讲到啥？有11个门徒往加利利去，到了耶稣所约定的所在，迄个山顶。我就想到，阮即届超过11个门徒，11个兄弟姊妹，佫有伊的，毋是队员，但是伊的厝的人有一个姊妹要照顾因翁婿，因翁婿无方便，但是伊要参加底选有即个负担，讲问牧师讲，无阮带阮翁去好无？但是因为讨论过无适合做队员，伊就算眷属安尼智慧完全智慧佫另外原来阮迄个探访的迄个家庭2个囡仔，所以是超过10个人。去到毋是加利利，去到啥物所在？去到绿岛，到了耶稣所约定的山顶，耶稣今年毋是甲阮约定讲伫教会内底呢，是伫教会外口，伫绿岛码头甲即个美穗商店的中迄片大片的所在，甲啥人斗阵？甲一寡人，圣经则讲，然而还有人疑惑，门徒嘛有疑惑呢。更加讲，遮个人拢是拜妈祖的。迄主持人，一个查某的主持人问迄查甫的主持人讲：你信妈祖偌久啊？伊讲我今年33岁，我信妈祖哩，阮妈妈的巴肚内我就信妈祖，所以我即摆信妈祖嘛33年啊。因安尼对话啦，但是因非常的愿意听教会诗班咧。唱诗歌，所以呢，上帝安尼安排即届今年的诗班的人去到迄个所在，领受上帝安尼差遣，愿意去，过来领受权柄，因为马太福音也讲，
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拢赐予我。耶稣讲已经赐予我，但是耶稣嘛要甲这个权柄予伊的门徒。所以呢，伊讲啊，咱嘛领受安尼权柄，因为进前啊，这个指挥姊妹甲讲，哇，牧师啊，真要绕紧要来，咱是要创啥物？咱敢有创有路头。但是伊愈来愈勇敢，为啥物？牧师更加拢甲打气。伊讲牧师，你拢安尼讲安尼，是安尼做民望啦。但是啊，诗篇126篇讲啊，流泪撒种的，不要欢呼收割。我亲像敢若做民望的人呢，即届阮转来，逐个敢拢做民望的人，上帝哪会为咱成就安尼？我即礼拜三邀请因来祈祷会来做见证，因即马3、4个人要见证。我今日无时间互因见证，我家己讲哈。伊嘛愿意领受安尼使命讲哦，去到绿岛呢，吼。圣经家讲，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虽然讲安尼传福音领人信主，毋是马上，但是嘛，但愿因为因安尼今日所做的，将来有一天，遮个人会当来受洗礼、信主，吼啊！我相信以后一定有一款的人会成就，吼。因领受安尼使命，嘛领受安尼托付马太福音家讲的讲。拢教训因啦，吼，所以要继续这个工作还袂完咯，爱持续来教管理遮福音领受的人的心中，无论是大人囡仔，无论是已经信主还袂信主的，吼，直到世界末了，就是要望遮个人拢会当成做耶稣的门徒，望。今日牧师的分享，嘛会当带来互咱台语堂的兄弟姊妹，尤其是咱台语堂的诗班兄弟姊妹。如果恁若有愿意的心，咱嘛会当啊。我顶摆讲，咱嘛会当去会倒，甚至咱会当请龙电带咱去平湖，对无？甚至11月Kelly来的时阵讲，无来安排一个日本行会使无？咱即马咧练，今日搁要练日本歌，对毋对？不只是绿岛、平湖、日本、阿拉斯加买当来去，只要你有愿做的心，兄弟姊妹，你有愿做的心吗？你愿意甲上帝互咱即个大使命，成做你即世人的职责吗？你愿意一生来甲领受，一生来持守，嘛安尼甲实现吗？最后，因为咱今日佫有主餐袂当讲真长。最后用一句话，大家来勉励。其实牧师你进前这3个月一好八 A 方案、B 方案，你敢知牧师敢遮勇敢、遮有信心？牧师嘛是敢若消风气的一个无信心的人，讲啊，即届是要安怎做啊？一直变，3个月变安尼4、5遍，但是是要安怎做会成？但是就是安尼，伫即个计划变化当中，上帝来成就。所以，我就想到即个腓立比书第1章20节即句话，甲大家来分享。照着我所切慕的、所仰望的，无一件代志会当互我见笑。只要凡事安怎放胆，无论是生是死，总叫基督伫我的心上照常显大。当然，我仰望讲，我毋通亲像以利亚咧加密山上安尼即个征战成功，第2天就落跑啊！所以你爱为牧师祈祷无爱落跑较旷野去甲上帝讲我要来死啊！兄弟姊妹，咱需要祈祷，尤其我拄好有一寡较早来兄弟姊妹讲，咱台语堂未来会面对一个真重大的变化，关键伫恁的心中，伫恁的手头。恁愿意甲牧师同齐咱来面对吗？可以吼。建中老师甲牧师讲，牧师咱明年诗班要来招牌啊，进行教会甲因交流，要来教训啊，教会甲因交流，会成就袂？还是一切消无？愿最后即句话。愿咱所做的每一件代志，拢会当安怎来见证荣耀咱主的圣尊名。
无论如何，只要咱愿意甲咱的主权、甲咱的生命交予主，主一定会甲咱引带，主一定会甲咱帮赞，主一定会帮咱成就。兄弟姊妹，用国语的一句话讲，听了今日的信息，你有跃跃欲试吗？国语、台语要安怎讲啊？心怡老师。好，咱三个鸭头来祈祷。主囡仔感谢你，互囡仔过去遮尔侪年会当有服侍历岛底选的恩典。今日囡仔甲台语堂的兄弟姊妹来分享着今年咧9月底阮所做的工课，拢是主你为阮所成就成全的。但愿主你的听嘛，激励着阮台语堂的列位兄弟姊妹，特别是阮台语堂的诗班兄弟姊妹，愿你咧未来喺阮的生命当中，会当咧生活内底，咧教会服侍当中，无论是咧倒落，拢会当来见证主、荣耀主、服侍主，互主你得到你的荣耀，安尼来向你来恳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